欢迎收看04年女生国庆假期在沙滩兼职卖泳圈的一天日常生活 vlog。家人们，大家早上、中午、晚上好呀！昨天晚上用我带的裤子枕了一晚上。我们住的这个宿舍是一个6人寝室，我们来之前里面已经住了几个长期的员工，所以早上洗漱的时候略微会有点拥挤。今天我们是在沙滩上卖泳圈，早上9点之前要集合。深圳这边的天气还是一点都没有降温，还是挺热的。昨天晚上一晚上都没怎么睡好，因为外面的工地一直都在施工，很吵。昨天好像他们还加了夜班，因为兼职那段时间太忙，都没啥时间剪视频，所以现在才发出来。昨天来老姐就买了一个面包，还有沙琪玛当早餐吃。我们的工作是在景区里面的，不允许我们带外面的水进去，所以我就只好给他外面的这个标签撕掉了。差不多随便吃了点，收拾一下就准备出门了。在沙滩上真的很晒又热，直接就是全副武装。不要问我为什么穿这么多，因为当时来的时候说的是穿防晒衣，我就没有准备冰袖，没办法就只好这么穿了。这边几乎到处都在施工，每天出门都能碰到很多的工人。早上还那么早，外面的游客就已经很多了，难以想象今天会有多忙。早上来的第一件事就是赶快签到打卡了。这个景区是9点半开园，我们需要提前给我们卖的东西准备好。早上浅浅的开了个晨会，定了一下今天的目标，就回到各自的岗位了。这个里面分了很多个摊位，我在的这个摊位是专门卖泳圈泳具的。早上一来，我们就开始疯狂备货打泳圈。一个假期凑齐了2个字体。整个上午我几乎就是负责打泳圈，然后站在这里给人介绍销售。中午我们是轮流吃饭，这个是包吃包住，但是来了之后才感觉吃也只吃一半，住也应该是里面吧，我们的里面不是。因为来之前说的是包吃包住，结果来了之后就变成了8小时包一餐，12小时包2餐，而且来住也没让我们自己带东西，结果来了只有一个床。7天天气很长，对。仔细想想还是有点坑，大家以后找兼职一定细节啥的都要问得清清楚楚。今天中午吃的是一个炒白菜，还有一个辣椒炒鸭肠，再加上一个土豆炖肉。我们中午是有半个小时吃饭的时间的，跟朋友就是坐在这儿边吃边聊，都是来一起兼职。中午吃完饭休息了会儿，我们就准备赶快回到摊位上路。虽然中午很热，但是沙滩上的人真的一点都不少，都能明显的发现，上午来的客人已经黑了一个度。工作的时候是不允许玩手机的，下午就没怎么拍，现在轮到我去休息。看我这个刘海汗水已经将它变成了条形码，感觉今天总体来说还挺好的。今天海上的浪特别的大。休息结束，现在又要去岗位上了。这个时候我老姐已经下班，我们这个是固定的排班，老姐3点多就下班。我走了啊，拜拜。其实我的排班原本是在晚上7点多的，但是今天海浪太大了，禁止下海了，就没有那么多的客人。下班之前再来签退一下，找了大半天才发现在另一个表格里，发现这个桌上还有多的盒饭，跟领班讲了一下，我就拿了一份，今天的晚饭又有了。下班喽。其实我是不想这么早下班的，因为我们这个是按小时算，感觉非常的不划算。下班啦，回宿舍了。回去的路上也超级多的人，这边不仅堵车，路上还堵人。工地吃盒饭还是吃的一样的哦。其实我晚上有申报晚餐的，但是让我提前下班了，没办法吃不上了。吃完饭我就赶快去洗头洗澡了。今天回来的比较早，宿舍的其他员工还没下班。早，来敷个面膜吧，脸超级的干。敷上面膜就准备躺在床上休息会儿了。